139千的价格买一辆 C segment 油电版高配的 SUV， 你觉得划算吗？来，今天我们的主角，全新的 GWM Haval H6 HEV。长城的 H6 HEV 终于正式发布了，这个价钱你有心动吗？你会觉得划算吗？其实我个人是有惊喜到的，因为我预计说，哎 ，C segment 的 SUV 卖着145千，他们当初预估的嘛，已经算是高配，又加上油电，我已经觉得哎，这个价钱蛮合理的。然后实际发布，价格又在往下压，然后还有所谓的 early bird promotion 哈，然后我就觉得说，哎，这个配置跟价钱跟空间，是不是有一点惊喜呢？这是这辆车我们已经做了完整的试驾，油耗也做给大家看了，很多人问问题，等一下我们再来稍微做一些回答。 OK， 现在目前它有什么 early bird promotion， 如果没有记错的话，他们这个周末有 event， 就是从10月18号到20号，他们在 KL base location 放在下面有一个 event，他们家长城的车全部可以 test drive， 你要 test drive 好猫，你要 test drive Aura 07，你要 test drive 坦克，你要 test drive H6， 都可以在那边做 test drive， 然后有很多各种各样的 event 在那边 book 车，有送礼物，有特别的奖励，有特别的一些赠品什么的，全部都有。那 early promotion 也就是到那个 event 结束为止，10月20号再扣你多3000，所以如果你在20号之前下单，就是136800，你就可以拿到这辆 C segment 的 SUV， 而且它只卖一个车型，就是油电高配版。还有第二件事，就是2025年以前去注册新车，就可以拿到5年的 free service， 5年不是 free 人工哦，是 free 所有 service 的费用，就是你的 parts 跟人工全部都免费给你，2025年之前哈。还有一个很有趣的，我最近才听说的，如果你是长城的现役车主，就是你可能有坦克，你有好猫，你有灵气，不止哦，你有之前的 Haval H1 H2 那些很旧很旧的车的嘛，你还可以再扣多3000。所以你想想啊，你原本已经 early bird 扣3000了，然后你有家里好不容易挖出一辆 H1 来，然后你可以再扣3000，就变成133千，你就可以带走这辆超大量的 C segment SUV。油耗测试我们试了哈，一缸满满的汽油可以走1000公里，它做得到。那这辆车你问我驾了这么久，很多人问我各种各样的问题，那个 view 那个影片下面问题超多的。就第一件事，怎么做到这样的油耗？其实我们有时候要有一个概念，就是你的出发点是想着要省油，对，所以有在一些时候，我们尽可能油门都会放轻一点，就是你不要跟前面的车贴太近，因为你贴太近，它有什么状况，你又要插 brake， 又要重新踏油，所以我们尽量保持一个安全的距离，这一点要做到。第二点就是那种红绿灯，你早早预判到前面有一个路口，有一个红绿灯了，你先开始收油，让它慢慢滑一点，你不要到那边的时候，或者你黄灯的时候，到那边要红灯了，你才去斩 brake 啊，所以你就把这个燃油效率可以再提升一些，很多方面，大家那个驾驶习惯哦，培养一下，油耗其实真的可以提升很多。还有一件事，减少待在车上吹冷气的时间，这个也很重要，因为你车 start 住开冷气，你这个油耗一定会浪费一些的。这是一些基本概念跟大家说一下。然后再来就是很多人问我，哎，这辆车坐5个人跑长途会不会累？讲真的，那天我在的长辈们，你看到后面坐的3位，我爸妈应该都是60多，你不要问我爸妈几岁，我这个数字很差，我没有什么概念。但是我姨丈也是70上下了，所以他们在后面坐了一整天的。我们早上8点出发，晚上10点回家，没有人跟我讲腰酸背痛。所以他的这个椅背的设计，他的这个座椅的乘坐质感，发泡棉的设计，我觉得是很加分的。就是你长途行驶哦，一整天颠簸下来哦，都让老人家不会有不舒服的感觉。再来就是空间够大了，坐得舒服，你长途不会有压力。
这点我觉得都是它加分的地方。就你不要讲那么多，18号到20号直接去 KL Base 去做做看，试试看。我觉得最重要是你可以去试它0-100加速，就是这么大一辆 SUV 0-100加速7.7秒就可以达成，所以它的加速表现是非常出色的，这些都是这辆 SUV 加分的地方。我们目前国内卖着，你自己想了，136,000、139,000，你可以拿到什么选项？其实大多数时候我们都讲这是 B 加 C 减 segment 的 SUV。那今天它是一辆，我觉得我个人觉得比 C segment 还要再大一点的 C segment SUV。价钱，我们现在的 C segment SUV 需要多少钱？入门都160,000多，所以今天它给我的感觉就是。怂我多哇，就是便宜又大碗，而且我驾了这么多天以来，我觉得它的整体的组装品质，它的整个驾驶回馈是很好的。第一点，底盘扎实，它的底盘意外的很扎实，这是一辆 C segment SUV， 我不会觉得它整辆晃动很明显，飘来飘去，不会，完全不有这种问题。驾驶的手感也意外的 solid， 我借的时间长了一点点，差不多一个星期上下，几个朋友都有稍微驾了一下。针对驾驶体验，大家的回馈都是非常的 positive 的。这点我现在在讲试驾吗？反正这辆车真的是它又大又意外的好，然后又便宜。OK， 这些都是它一个我跟它相处了蛮长一段时间下来的重点。动力数据的部分呢，是这辆车非常非常有惊喜的地方。它搭载的动力主体没有惊喜， 1.5 公升四缸直列四缸涡轮增压汽油引擎，但问题是它是油电系统，而且它这颗油电系统呢是直接辅助到它的动力上的，所以它的综合马力高达243匹，扭力峰值高达540牛顿米。它的配置很聪明，它搭载的是这个所谓 2-speed 的 DHT 变速箱，就是你的变速要么电，要么油，要么油电，要么充电，要么油电一起输出，所以它这个变速箱可以让它的动力一直处在一个很巅峰的状态，所以你可以0-100加速 7.7 秒可以完成。然后你在高速，讲真的，我们 media drive 的时候高速真的是一路点着180回来的。一辆 C segment 的 SUV， 你长时间让它续航180是一件有难度的事情，对这辆车来说完完全全轻轻松松，而且重点是行驶可以很稳定。那油耗我们也做了测试了嘛，很多人质疑说，哎，我家的 B segment 什么 hatchback 啊，某一辆还是 sedan B segment 也可以做到这样的油耗测试啊？问题是，今天它是一辆 C segment 的 SUV， 我跟你讲 ，SUV 的油耗跟 sedan 的油耗的差距是非常非常大的，而且今天它是 C segment 的时候，那个油耗差距是更大的。我们综合一般上我们熟悉的 C segment 的油耗数据，大概都是在1公升燃油可以走9公里上下，9公里已经算不错了。我自己的经验，我努力去 keep 的话，可以 keep 到11，但是是有一点难度的。你真的要加到很温和，很温和。这两我觉得轻轻松松可以拿到很好很好的成绩。一缸油61公升，1000公里，有惊人吗？是有惊人的。悬挂的部分，前面是 MacPherson， 后面是 Multilink， 真的啊，有机会试一下，真的会有惊喜。这辆车的车尾最特别的点呢，就是它的第三刹车灯。它的第三刹车灯是四颗的哦，所以它 brake 的时候，刹车灯是非常非常鲜明的，非常好看。尾灯的光条是一条 light bar 直接做贯穿，然后整体是。算是非常饱满的360环境显示，当然也有搭载上去，而且也是高清的画面。尾门有足控室，有电磁阀，车钥匙、驾驶座全部都可以按。后车厢的容量是560公升，大吗？算大了啦，真的算大了啦。虽然不是同级最大，但是我们的实测这个空间家用非常足够。下面看一下哦。
这个就是它的 hybrid 电池。我记得打开来看的话，可以看到它的那个 kilowatt， 它的锂电池容量大概是低于2kW， 但是它是可以进行全电动行驶的，没有问题。时速我们试过哈，差不多在时速80-90啦，都还可以有电动纯电动行驶的能力，所以它这套系统是非常成熟的。好，我们在它的驾驶位了。哦，车原来是 start 这的，但是因为它是油电车，它现在有电，所以它不会有任何的声音。第一点我发现到的一件事，它的车机界面主题是可以换的。我那时竟然跟它相处了这么多天，没有察觉到这件事情。它现在这个是不是地球我不知道，反正就有一个星球在转，所以它这个仪表的这个动画是有 team 可以做切换的，而且我觉得这个还蛮好看的。第二件事就是这里我说过哈，这里有一个简单的 ambient light， 有一个氛围灯，然后前座的车门两边都有一条红色的氛围灯。你看啊，它除了一条 ambient light 以外，它下面这边还有一些科技纹路，红色的 LED。我一直以为哦，它这个红色的 LED 是从某个地方投影下去，对，因为我们看到有些车是这样做的嘛，就简单嘛，你就投影在表面好。可是不是哦，它这个是从下面打上来的嘞，所以它的这个红色的光条下面是隐隐约约的，然后我觉得还蛮好看的，它这个设计很有趣啊，就从下面弄上来，这个我觉得成本有一点高啊，可是有他们有做这些东西。然后材质的部分呢，上面都是 soft touch， 一条 rose gold 的 bar 拉过整个前面到后面去，这边也做一些皮革跟 soft touch 的处理，然后下面都是钢琴烤漆，然后也有靠手，也有皮革。整体的内装它不会到太 fancy 太复杂，因为很多人跟我们说，哎，很多中国车都过度 fancy， 哇，那些 LED 飞来飞去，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它这辆车就走一个比较中庸的路线，就中规中矩，就是不会，就是点到为止。大家觉得过分的可能就是这条 rose gold 啦。我是觉得我对这个没有什么太大意见啊。对，其他东西中规中矩。然后第二个大家可能比较有意见的就是 ACC 跟车，所有的 ADAS 的 ACC 跟车车道保持都是用下面这根小拨杆在处理的。我是觉得刚开始的时候你要去找到它的功能是怎么去运作的，那你找到你熟悉了之后，它其实很方便，它不会说操控因为传统了一点它的功能就被受限制，没有，它的高速跟车、低速跟车、 start stop 功能全部都有，车道保持、高速、低速全部都有，用起来蛮顺手的。而且它的车道至中我觉得也抓的位置很好，就是刚刚好在车道中，你不会觉得偏左一点太靠到旁边的车，偏右一点太靠到旁边的摩托，不会，它真的是 keep 的中间的位置，我个人觉得是蛮好的，用过了这么多，它的表现是蛮出色的。那其他像是无线充电座、自备架、这个旋钮、换挡旋钮、电子手刹车、自动驻车这些，然后还有 HUD 抬头显示器可以换颜色，然后上面非常完整的按钮，全部都是按钮，没有触控屏哦，这点加分。还有一个空间算是非常大的收纳格，看到吗？直接去到我的手表上来一点点，大概这个深度，然后这么大，对，你可以放很多东西。再来这边也有一个收纳格，对，它的 Android Auto 是 wired 的 ，Connect 在这边 ，and Apple CarPlay 是 wireless 的，然后 USB 香烟头、电源插槽也在这边。椅子的部分呢，当然比后座有啊，有比后座好一点，当然有比后座好一点，后座已经不错了，前座更加分，长度更够，高度更好，然后支撑感、包覆感也更妙，有 Boss Switch， 前面两张都是电动座椅，驾驶盘也是可以四向进行调整。那这次这辆全新的 CSM SUV， 我个人觉得它会某程度破坏到一些马来西亚原本的这个怎么说SUV 的市场布局，就原本你可能想说，我要买这个，我要买那个，然后可能举棋不定，然后或者是说某品牌太贵了一些。今天这辆它的位置就很巧妙，就是我用价钱
我用配备，然后重点是我用油耗来成就它。我们讲过很多次了，我们现在的油确实很便宜，但是你永远不知道我们的政府什么时候会想把汽油津贴拿掉，所以可能某一天我们的汽油变成2.2、2.3、2.5，或者直接跟国际油价挂钩去到3块多。 I don't know， 这个我不好说，因为柴油已经发生了，汽油会不会 I don't know、啊、反正这个周末有的试驾啦，可以去试驾看看。我蛮多朋友驾了都 feedback 蛮好的。18号到20号 KL Base 见，拜拜。